里面也有。那第一个呢，我们怎么样去建构我们的那个第一章的部分，就是建构我们的 Android 的开发环境。那这个开发环境哈，每一本书大概写的其实都差不多啊，但是目前呢，最大一个问题是说，那个 Google 的云端的那个环境哈，它的那个放的位置一直在改变，但是万变哈，就是不离其宗嘛，反正你就要记得。现在的开发环境主流哈，还是就是利用 Java， 所以特别注意哦，你要先确定一件事情，你的电脑有没有装 Java。第二件事情就是说 Eclipse， 那 Eclipse 就是它等于是一个平台，可是哈，特别注意哦，如果你有 Java 有 Eclipse， 只能开发 Java， 还不能开发那个 Android， 所以哈 ，Android 要怎么样可以开发？就是要把它挂上去，就是 Android 它就是一个外挂，那有两个东西要挂上去的，一个是叫做 ADT， 一个是 SDK， 就这两个东西啦。好，那这两个都是外挂 ADT。那什么叫 ADT？ 简单讲起来就是说，本来 Eclipse 这个开发编辑器它不能够开发 Android， 有 ADT 装进去它就可以开发了。没有装这个就不能开发 ，OK， 这第一个，应该可以理解吧？反正你就把它当有外挂嘛，挂上去，挂在那个 Eclipse 上面才可以，去开发 Android。那什么是 SDK 呢 ？SDK 哈，实际上就是Android 的所有的函式库啦。那那个函式库如果你没有挂上去，它也不能开发哦。SDK， 那 SDK 有分版本哦，我刚刚讲过哈，从第一个版本。到最新的 SDK， 最新的是 21， 也就是说 SDK 对应的就是 Android 的那个版本啊，最新的最一到21就是 Android 1.0， 一直到最新的是 5.0， 那中间有很多嘛，比如说常被用到像 2.1、2.33， 再来什么 4.03， 可能 4.1、4.2、4.3、4.4， 再来就 5.0 了。OK， 大概会有这个，那后面就有个版本的号码，可能一直到21嘛，哈。那我们要选择哪一些版本呢？我讲过，你出，因为你们都不是属于进阶，所以哈，最好用保险一点的方式来开发，无痛的开发。所以哈，我会给你们一个已经打包好的 Eclipse， 那个版本就是你只要下载解出来，已经就帮你把那个 ADT。跟 SDK 放到里面了，所以这是一个懒人包，所以云端上面那个叫 Eclipse 懒人包已经包好了啦。OK 哈，那你只需要确定一件事情，就是你的电脑里面有没有装 Java 的开发环境啊？那个东西在哪里呢？基本上哈，要不你就是去云端上开，云端是去找，要不然就是怎么样？就是去一个网站上抓了，就这个网址。其实你要记得那个 www.oracle.com， 不过好像我们这边电脑已经装好啊。如果你回家哈，开启那 Eclipse 发现奇怪，为什么开不起来？就是没有装 Java。那装的路径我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很好记。它那个路径就是 www.oracle， O R A C， 有没有 ？Oracle 就甲骨文嘛，哈。然后为什么你想说 Java 跟 Oracle 有什么关系呢？因为 Java 本来是山羊，生羊，哈，它后来呢被 Oracle 给买走了，哈。那你想说，那 Java 又跟 Google 有什么关系呢？没有关系。可是因为哈 ，Google 呢？他借用了 Java 的技术，借用哦，我现在借用你的，为什么？因为 Java 非常成熟了。那如果 Google 自己要开发一套程式语言的话，可能哈、那个时间一定来不及跟 Apple 对抗，所以他怎样借 Java 的。那后来哈、不过他很厉害哦，他知道说他某部分 Java 是 Open 的，但某部分有专利，所以他避开了专利的哪一部分有专利？就是那个虚拟机器 virtual machine 那部分，所以他怎样？前面部分我用你的语言哦，我没有侵权，
然后呢，后面我自己开发一个虚拟机器，那、啊、当然 Oracle 也不是省油的灯啊，因为他好像花了65亿美金把森洋给买过来，对哈。我想说，他想说我花这么多钱，那你给我免费用，对不对？那这样感觉，而且你这么赚哎、欸，那你这么赚，可是我一点都赚不到好处，所以就告了、啊，对不对哈？所以好像一审 ，Google 赢了。二审 ，Google 又赢了，好像不知道有没有继续上诉，应该还是会继续上诉吧。不过看起来好像 Google 蛮厉害的，哦，所以说，道义有智慧，就是，哦，我要山寨你的时候，那我要想清楚，会不会被你告，对不对？就像刚刚同学讲那个什么，小米居然也有山寨版的小米。其实小米本来就山寨别人的，结果山寨别人的东这个不知道是哦，意思我就说真的啦，可能也不能讲山寨哈，哎，叫参考好了，我们这样保守一点哦，不然那也就是说这种基础，那 Oracle， 所以为什么会打 Oracle， 就是因为这个关系哈、哦，我用故事性跟各位做说明，所以 Oracle 是甲骨文的网站。那这个 Oracle 主要是卖资料库的，它是卖资料库，全世界最大的资料库公司就是 Oracle， 哦 ，OK， 好，那、啊、这边有个 download， 有没有看到 ？download 里面特别注意哦，最 popular 的第一名的就是那个，为什么？因为 Oracle 里面下载率最高的，其实大家去 Oracle 的网站都是去下载 Java 的，哦，所以它也蛮聪明，花65亿美金。买了森洋这个金鸡母，虽然没有赚到钱，可是赚到流量了、哦、OK， 好，那就 Java 有没有？就是从这边 Oracle 对不对哈、哦？这边 Oracle， 然后进到这边 download 里面找到 popular 第一名的就是这个 Java for developers 有没有？就是说开发人员哦，从这边 download 哦哈、哦、OK， 那你们现在就晋升为开发人员了哦哈、哦、OK， 所以。感觉就不太一样了。Java for developers 这个点下去，对不对哈？再来的话，请注意一下哦。再往下找，看到有 JDK， 就点下去，就是要download这个。那什么叫 JDK 哈？就是我们一个开发的套件 ，Java 就包在这里，我们可以利用它帮我们做开发哈。它是一个函式库了哈，把它download下去。JDK download 之后的话呢？首先往下滚动，看到 accept 先点下去， accept 就是我同意，因为你等下 download 它的东西，如果你选这个就不能 download， 因为这个是不同意的哦，这个是 accept， 先 accept 一下，然后呢下载哈、哦，特别注意哦，请下载正确的版本，请下载 x86 这个 ，x86 的是32位元的，好、哦，32位元这个才对。哦，那除非说，因为我的那个 Eclipse 版本也是32的，所以我们就 download 这个。但是如果你将来你的，假设你自己去 Eclipse 的平台去 download 64的话，那你也要 download 64的。好，两个版本要是一致的啦。那因为我之前做环境是用32的，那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用 32？ 现在不是都64的吗？因为32的这个版本， 64的也可以用。30也可以用，但是如果你下载64的版本，只有64可以用，当然两用最好是这个了哈、哦、，OK， 所以任何环境都比较不会有问题。那下载的话就是这个，把它下载，然后并且怎么样，并且再有没有下载，再把它做安装，安装我想应该没问题的哈、哦，装起来之后，你的电脑就完成安装什么的 Java 的函式库的部分哦，那你的电脑。就可以来开发 Java 了 ，OK， 这第一个哦，哈、哦，这个我想，如果你这个部分不会的话，哈、哦，那就会有卡住的可能性的哈、哦。第一个，如何去下载 Java？OK，、okay， 哎，这还蛮快的，一下就下载下来了，好，那你就把它装起来。那如果有装过了，因为我有跟那个我们这边的承办人讲说，请他帮我先全部装过了，所以你们电脑理论上应该是有装了哦，哈、哦，好。第二个要装什么东西呢？装那个这个 Eclipse。那 Eclipse 的网站在哪里呢？ Eclipse 网站在打开，
网址是 www.eclipse.lib.OK 这个网址后面的话记得哦，点刚刚是点 org 哦，不过呢现在是点啊不，刚刚是 con， 现在点 org， 那为什么是 org 哈？因为它不是一个。 盈利组织，它是一个非盈利组织，那你会想说它的历史是怎么，它是怎么来的哈？其实它为什么免费，主要原因是它本来是 IBM， 应该知道 IBM 吧哈，蓝色巨人的一家子公司，那后来 IBM 把这一家公司，就这个编辑器，其实做得非常好的一个编辑器哈，把它无条件怎么样呢，捐出来了，捐出来。 只要你非商业用途，一律免费。哎，哇，它很大方哎。那其实我觉得，Google 也蛮厉害的，就是 Google 都看到人家哈、哦、不用钱，而且你会发现，如果他要钱，你还要花很多钱，然后他看到哦你 Java 不用钱，那我就用你不用钱的部分 ，Eclipse 哎也不用钱，那我就用你不用钱的地方，而且都是最精华、最好用的那个哈、哦、环境。那。 我们就是这第二个，就把它也是一样哦 ，Enter 一下。一般的话哈、哦，会去下载那个什么下载，我是已经下载好了哈、哦，但你们可以不用去再下载一次，我只是大概跟各位讲说这边有个 download， 如果你要自己再创一个的话，在 download 里面哈、哦，你去 download 第一个这个 IDE Eclipse 的 IDE for Java 这个哈、哦、developers 这个，然后版本的话。 我建议是用 32 的，那什么时候用 64 呢？就是你如果将来确定你的开发环境只有 64， 那你就是去 download JDK 64的，然后 Eclipse 记得也要是 64 的，这两个之间一定要是一样的版本，不然哈、哦、它会抓不到哦，这一点要特别注意。像之前就有同学遇到说，哎，我们抓 JDK 就抓到 64 的。 一装哎，老师我已经装了很多遍了，还是没有哎，啊，因为你装错版本了，当然没有哦，所以这一点要特别的注意啊哈。好，那这个是第二个啦，哦，光这个你就已经记两个了，哦，那还有什么 ADT 跟 SDK， 所以会有四个东西，啊、哦，四个东西，那也就是说我们把 Eclipse 里面再外挂一个 ADT， 再挂上一个 SDK。 就可以成为一个开发环境了。那所以 ADT 跟 SDK 在哪边下载呢？哈、哦，特别注意哦。第三个东西就 ADT 跟 SDK 哈、哦，记得下载的路径哈、哦。我的习惯是这样哈、哦，我会打一个网址 code 最好记 code 就是程式码的意思，点 google.com 这个网址，这样最好记嘛。因为从 code 哈、哦、code 这个网址有没有？ 进到里面，点这个网址，因为这个网址比较长，叫 developers， 这很长啊，有时候常会打错，所以我刚才记 call， 点 google.com 对不对哈？进到里面之后的话呢，再去点击这个，然后找到什么产品，哦，因为以前的画面好像不是长这样啦，不过最近又换了，不过没关系，我刚刚点了一下产品，产品里面呢，再去找那个。 Enjoy， 哦，有没有小绿人这个哦？不要点错了哈、哦，这个也是最近的。啊，当然如果说你将来要开发别的东西 ，Google Map、Google Plus、YouTube， 其实这边都有了哈、哦。那你点击 Enjoy， 再到下方的地方往下卷动，我们就可以看到下载开发环境的地方了，就在这里。那这个地方的话哈、哦，怎么去抓那个 ADT 呢？ 跟 SDK 点击它，记得哦，在 ADT 的话哈、哦，特别注意它是在这个地方 download 的地方，哦 ，download 的地方这边就有了 download 哈、哦。那除了说 ADT 跟 SDK 之外哈、哦，其实还有什么 Enjoy Studio 了，当然如果你想玩也可以，然后不过我已经帮各位下载那个。 懒人包下来了，你只要把那个懒人包下载下来就可以玩了哈。那这边的话，记得点什么？点这个有两个哈。那其实 ADT 就是这个啦，这个
SDK 在这里，那所以哈，我们先如果先下载 ADT 的话是从这边，然后往下找哦，这边应该就可以有下载的东西哦，我们就去把它下载下来，哎，更正一下，应该是这个 install SDK， 然后有一个是这个，这个 stand alone 的这个。 啊，这个，然后这里面的话呢，我们再去什么 ，download SDK now， 哦，所以你会发现它其实路径又改了一些了哈、哦。那这个部分的话，如果你要 download SDK 就可以从这个地方，那它这边有一个Windows 版的跟 Mac， 就是苹果电脑或者是 Linux， 那当然我们就选 Windows， 我建议是下载这一个，不是下载上面这个，下载下面这一个，好。 然后呢，再把它包在里面就可以了啊。这个 SDK 就可以下载下来，然后再把那个 ADT 下载下来哦，就可以打包了啊。不过这个部分的话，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那我们已经有做好一个，已经可以执行的环境，我们直接执行会比较快啊。所以，请各位第一个先把刚刚那个 Eclipse 42 那个先下载下来。 然后做什么事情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你们等一下执行的话，再来就是直接把它解压缩到低碟底下。所以你在低碟底下有没有？应该会看到有一个，不过我放在网络上面那个是 RAR 的一个档案哦，所以请各位哈、哦、把它解压缩到低碟。那因为低碟哈、哦，我印象中这边是不会还原的，所以哈、哦、你就把它放在低碟。第一件事。 那因为它是免安装版，哦，不像说其他的开发环境哦，需要做很多的开发动作，你直接怎么样？直接把它打开来，解压缩哦，打开来，再执行里面的这个程式就可以了。这样子哦，下一次你来上课，打开低碟，哎，就可以开发了，会比较简单一些些。哦，我想，那我开一下看看哦，这个。 如果说哈，你有 JDK 装好的话，应该就会跳出这个画面。但是如果没有跳出这个画面，跳出一个什么警告的话，那表示你的 JDK 是没有安装的。OK 哈，再来他会问你说选取工作区，那我就把那个工作区选一样选在低碟好了，因为将来低碟不会还原嘛哈。然后我就在这边给他一个叫 Enjoy 好了。 Enjoy， 然后后面的话，我干脆前面就是加一个日期好了，比如说今天日期哈， 10403 14， 然后加一个 Enjoy， 表示说我是将来开发所有的专案，通通会放在这个工作区里面了，哈，那后面的话我们就开始可以开发了，就这样子。 那前面像 JTK 是一定要的、啊，那 Eclipse 跟那个后面那些东西哈、哦，我想你有时间再去玩好了，那你就先下载我这个，不然那个其实啊很复杂，很麻烦的、啊，一个小地方做错，你那个环境就弄不出来了，那你就需要直接下载我这个版本，解压缩，打开来就可以开始开发了，哦，这个算是一个懒人包了哈、哦，好，来试试看好了哈、哦，第一步。 那因为今天的话，大概如果你可以把422下载下来，我建议你先把它放在随身碟里面，那回家再玩玩看，回家也是把它解到低碟，然后那个 JDK 也许你家里没装，对不对哈？那你就再把它装一下，然后可以跑起来，哦，然后后面的话，下个礼拜就是开始写一点东西，就可以在你的模拟器里面看到，哦，大概是这样的流程啊。 啊，不过说真的，这个东西需要哈、哦、一点时间去玩，好、哦，难度是确定是有的。然后讲义部分的话，哈、哦，也许你有时间的话，你可以先看一下到底我们上课的内容，大概会讲到什么东西。然后如果你希望多学一点哦，我建议是去买我讲的那个参考书的至少其中一本吧，然后回来先把它看一下，了解一下，好、哦。 然后最重要就是说哈，想一个目标吧，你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做？那如果有的话。
第一个哈，可以开始，也许你程式还不会写，没关系，先收集需要用到的，包含一些素材，像文字素材、图片素材、声音素材，甚至是影片素材等等的，然后呢，再慢慢把后面用到的范例改成你要的那个样子，然后慢慢兜了，有点像是拼图一样，慢慢拼，慢慢拼，哎啊，就东西就慢慢做出来了。那一个 app 不是说一下就到位了，它是不断在改版，哦，一般是什么？从 alpha 版啊、beta 版啊，然后 beta 版就准备 ready 了，然后就上线，哦，所以像那个 Android Studio 哈，在去年吧，它还是 beta 版，就是所以它的编号是 Android Studio 的编号是0.7、0.8 吧，反正它就是都是零点几的，到一的话表示，所以它现在我最近下载那个是 1.1 吧，好 1.1， 所以它之后应该会在 1.2、1.3、1.4， 所以它一直在改版，哦 ，OK， 大概是这样。那这个地方的话哦，请各位就是说把这个环境架起来，然后按确定，这个时候的话，你就可以看到 Eclipse。这个就是往后我们的开发环境，以后就靠它了，哦，往后就是要跟它好好的相处，哦，哎，不过它会跳一个什么叉叉，对不对？这个时候为什么叉叉呢？因为它会问你说，请你告诉我你的 SDK 放哪里？因为呢，我们会用到 Android 的那个函式库啦。那函式库哈，特别注意哦，请各位注意一下，如果你看到这个画面，不要紧张，你就先怎么样把它关闭一下。这边有个关闭，对不对？然后呢，这边取消，记得哦，关闭跟取消。接下来哈，到视窗里面的这边有一个喜好设定，好，所以如果你就是开起来，如果是什么啊叉叉，那你就先关闭再取消。再来特别注意，就是视窗喜好设定做什么事呢？告诉他说我的 SDK 是放在哪里。那这边有一个在喜好设定里面的 Enjoy， 点进去这边叉叉一下，这边有一个什么呢？就是在 Enjoy 里面会有一个 SDK Location。 那基本上特别注意哈，往后呢，我是把那个 SDK 是放在我们的 4.2 的根目录底下，会有一个是 Enjoy 的 SDK 那个目录，所以你就把它讲浏览一下，浏览，告诉他说我的那个 SDK 是放在那个低碟底下的4.2底下的 Enjoy SDK Window， 这个就是我把它放在这里，好，所以你告诉他哦，在低碟底下，这个是我们根目录吧，哈，下面会有一个 Enjoy SDK 的 window， 就这个目录。那我的 SDK， 因为它是一个目录嘛，哈，我就给它，它就知道我的函式库在这里了，按确定，再按套用。那你会发现，哈，我在这里面放了三个版本，就这三个版本，包含就是第七、第十、第十七。那分别就是比较早期、中间跟稍微早一点、稍微新一点的版本。那这几个版本都是稳定可以开发，没有问题的，而且跑的速度是比较快的，不会说像新版你跑模拟器，哇，天哪，等半天还看不到什么东西。好，那这样的话呢，你就完成了我们环境设置哦。所以下一次哈，你来的时候，低碟应该有了，然后你开起来会有错误，没关系。关闭取消到哪里呢？到视窗的那个喜好设定里面，视窗喜好设定的 Windows， Enjoy， 然后找这个，告诉他你路径在这里，按个套用，好了，开工了，好，所以下一次记得哦，反正就这样流程啦，以后这样的流程就可以开工了，好，哦。那再来应该就一帆风顺了，哦，这个有时候有的人就鬼打墙，可以打好几个礼拜、好几个月都卡在这里。那我已经给你们懒人包了，保证没有问题，因为这已经试 N 遍了，哦，因为我
之前很多学员都是这样，他说为什么来上课？因为我自己买书，在家好几个月，都环境还躺在那里，开不起来。后来我跟他上第一堂课，他后来就豁然开朗了。哦，他说哇，原来来上课好好哦，哦，不然的话自己买书在家里 K 好久哦，还是来上课比较实在哈。哦，真的哦，因为有些时候这些东西哈，自己踹要踹很久，我踹都要踹很久了，更何况你们要踹更久。哦，那因为我对这些东西是熟悉啦，所以有前面的慢慢慢慢，我也比较知道说为什么。哦，那如果你没有前面的一些观念的话啦，说真的，你要把这东西变出来哈，好像比较难。对啊，你就像我为什么知道有 SDK， 因为我知道要呼叫他，所以我知道要去那边抓他才可以找得到啊。所以他问我什么，我比较知道说啊，我要去哪边找东西给他。哦，啊，为什么这样架构？因为有前面很多的经验是告诉我这样子要这样做了。哦，啊，如果你没有前面的经验，可能就先用懒人包，哦，先可以乱出来。那不要有太多的，就是说不愉快啦，就是反正就快乐的学习，哦，慢慢的有一些成果，哦 ，OK， 哦，那今天我想哦，先跟各位开个头，那我们就先做，至少做到这里。那，啊，如果你这个部分不 OK 的话，请你把我的那个云端硬碟记下来，回家再玩一次，至少可以开得起来哦，哈，哦。然后你把它套用之后呢，按确定，接下来哈，哦，欢迎使用上面有个叉叉关闭。啊，后面就是可以再玩模拟器了，不过可能讲下去会没完没了。哦，这边可以再增加一个模拟器，比如说 2.33 好了，哦，模拟器 2.33， 然后再小一点的画面，我习惯用 3.2 的画面，按一个确定。那这个时候的话，你就把它 start 一下， start 之后的话按 launch， 这个时候的话，哦，它就会有一个模拟器跳出来。那这个模拟器的话，它就会有点像是在电脑里面开一个手机模拟器，然后以后你就怎样把你的 app 写好丢过去就好了。好，哦，不过开模拟器需要点时间，哦，就跟变魔术一样。哦，那不过当然因为这边的电脑比较慢一点点，哦，所以啊有出来了，在哪里？在这里开机的有没有？在电脑里面就会看到一台手机出现了，也就是以后的话我们要做什么，把画面做出来，把程式写完丢过来，哦 ，OK， 大概是这样的，没有问题的。然后这个是 Eclipse 的开发，后面我会再补充用另外一套叫 Enjoy Studio， 不过它的观念跟这个好像蛮像的，那个东西感觉好像这个的山寨版， Eclipse 的山寨版。哦，所以 Google 也蛮厉害的， Google 就是拿人家现成的，然后改成自己 的那个样子，哦，然后让自己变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大，搭人家顺风车嘛。所以我常讲，哦，要成功其实很简单，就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面向上跳应该会更快，哦，所以 Google 都很厉害，选了 Java， 选了 Eclipse， 然后呢再找了 Enjoy， 他本来不是，他把它买下来，然后拼在一起，哇，变成智慧手机的王国了。现在市占率超过90%了，80%多，90%应该好像超过90%了。现在大概智慧型手机的市场哈，其他家都应该可以忽略了。现在只剩 Enjoy 跟那个 Apple， 那你说 Windows 哈，跟那个早期还有什么那个 BlackBerry 啊，就是那个我应该已经忽略了 ，Windows 也可能也会慢慢被忽略了吧，哦，好，你看出来了，对不对？这时候就可以开工了，哦 ，OK， 没有问题吧？好，那我想今天的话就先到这里，哦，那下礼拜的话就把东西准备好，哦，啊，需要讲义的就把讲义印，哦 ，OK， 好，那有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哦 ，OK。